干啥？耳聋了。谁耳聋了？我喊你好几声，你听见一句吗？我大耳机吗？你哪耳机呀？你哪耳物？找我干啥呢？今天都初三了，你准备什么时候给我们发红包啊？哦哦啥哦？准备什么时候给我们发红包？我没准备。全家人都发了，奶奶呀、爹爹呀、妈妈呀都发，就你一人不发。都发了啊？为什么没发给我呢？只有大人发给小孩，哪来大人发给大人呢？他们不讲武德呀。什么武德不武德的？你去吧，去外面，我知道了。还没给我红包，我去哪玩呢？你要啥红包？过年红包。为什么要给你红包？要给小孩压岁钱。要给小孩压岁钱？对。啊，行，我知道了，去吧。压岁钱还没给呢，叫我去哪儿？那我也没有钱呢。你怎么没有钱了？别指我。那我不指你，你得给我压岁钱。我哪来钱呢？奶奶、爹爹、妈妈都跟你过一个家，为什么他家里就你一个人没有钱给我们红包？因为他们懒，他们都舍不得花钱。他们勤快，你也懒。那我懒，那你出去吧，你知道我懒，出去吧，行不行？那你也得给俺们发红包。没有。必须发。我就不发。不发你别后悔啊！切，我还怕你会嫌我，你黄毛丫头。我给你，管了，几块？哎，不是。